2018年12月31日，遂昌龙山银行监控中心巡检人员发现某 ATM 机前有个人鬼鬼祟祟，便用对讲机对其警告制止。这个人听到声音后就慌了，想转身开门逃跑，却一直没找到开门的按钮，身上披着的棉被和戴着的头盔也不小心掉落。最终该男子情急之下爬到了隔壁 ATM 机从顶部通风口逃跑。银行工作人员赶到现场，发现了该男子遗留在现场的一张特殊白卡，据悉这张白卡是克隆卡，即不法分子利用非法渠道盗取复制用户的银行卡信息。1月2日，一艘货船因为遭遇恶劣天气，船上270多个集装箱掉进了海里，很多物品被冲到了荷兰海岸，当地不少居民都去海岸边捡东西。据悉集装箱里装有玩具、家具、汽车零部件、平板电视等，其中有4个集装箱装有潜在危险品。1月5日晚上，上海嘉明高架发生一起车祸，在车祸现场，这一辆比亚迪轿车在水泥隔离栏上面。据悉驾驶员高某男41岁，是一名网约车司机，这起事故造成车辆受损，高某轻微受伤，没有其他人员伤亡。经初步检测，高某涉嫌醉酒驾驶，已被警方控制，目前案件正在进一步调查中。1月4日，安徽淮北警方公布一起警情。2018年12月28日，一男子报警称，我先报个警，我在公交站内这地方弄人没骗我，等了20多小时了，也没见一辆公交车来，是不是没车了，还是什么原因，是法则完了啊？您好，那个您所说的这种情况呢，不属于我们公安机关的管辖范围，建议您可以向公交公司进行咨询。他不理我，只有找你们才能解决。如果您有要紧事情的话呢，您可以试试别的出行方式，或者是打出租车也可以，您可以向公交公司反映他们那个车的班次情况。打出租车不贵吗？坐公交车不就1块钱吗？要不然这样，你看看你可能解决掉，解决不掉你们看看，你看看可能叫派出所那个警察给我送过去。不好意思，您反映这种情况呢，不属于我们公安机关的管理范围，我们没办法受理。你们要那个贵人民服务的，你这点小事你们还能解决不掉吗？您这个反映的情况可以向公交公司反映，这个不在我们公安机关受理范围内，好吧？1月6日，网传中山大学南校区一施工现场挖出古墓。中山大学官方通报称，学校广州校区南校园拟建学生食堂项目选址，施工时发现墓地的情况属实，学校已经上报，文物部门已经进驻现场，正在按有关规定进行办理。祝君，到了中午的提升醒脑环节。你看我怎么还不变声呢？我最好的朋友罗京都变声了，我听听。咱们俩岁数都差不多，你听听他的。可以，微信。你再听听我的。你要玩吗？哎呦！今天教师资格证面试第二天，上午只过了一半。小学语文不是你们想象的那么简单的，到现在还有考生拼音笔画都写不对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记得吃中饭。